原标题原是砍一妻九妾，最凄惨的要数这位姨太太被毒打成残废。东北翁张作霖出身土匪，大字不识一个，脏话不离口，可谓是名副其实的大老粗。然而张作霖却粗中有细，善于韬光养晦，隐藏自己的锋芒，最终完成了从土匪到国家元首的伟业。满清王朝灭亡后，袁世凯成为了大总统，善于见风使舵的张作霖立即两次致电袁世凯，表示赞成共和，坚决拥护袁大总统的领导。袁世凯见张作霖这么识时务，立即将他任命为陆军27师师长，驻守在奉天。然而狡猾多疑的袁世凯对张作霖并不是完全放弃，他总觉得这个绿林好汉志向不小，恐怕会威胁自己的地位。1913年，袁世凯镇压了孙中山在南方发动的二次革命，为了巩固大后方，袁世凯决定召见张作霖，看看这家伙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对于袁世凯的召见，张作霖虽然心怀疑虑，但又不敢不从。之后张作霖到了北京，进了中南海，并在大公子袁克定的引导下见到了袁世凯。据张作霖说，当他见到了袁世凯，不知怎么的心里就涌起一股敬畏之情。美国公使瑞斯斯曾评价袁世凯，他身材矮胖，但脸部表情丰富，举止敏捷，看起来精力充沛。他的眼睛优雅而明亮，敏锐而灵活，他锐利的双眼盯着来访的客人，虽不显露敌意，但好像一眼就能将人看穿。袁世凯识人的本事可是相当强的，此人是不是人才，是否足够忠诚，袁世凯往往能一眼看出。当张作霖进了袁世凯的办公室，一上前便那头就拜，属下张作霖拜见大总统，大总统万岁万岁万万岁。袁世凯见张作霖如此恭敬，满心欢喜，于是说道，张师长请就坐吧。袁克定在旁试探道，现在都民国了，怎么张师长见总统像见皇上似的。张作霖故作粗蠢地回答，属下是军人，不懂啥礼数，在属下眼里大总统就是皇上。对于张作霖的回答，袁世凯感到十分满意。之后袁世凯又询问了张作霖不少问题，都得到了满意的回答。张作霖更是拍胸脯保证，大总统只用一心整治关内的事，关外就交给我张某人吧，无论是日本鬼子还是俄国鬼子，我都帮您料理。袁世凯带着满意的表情看着张作霖不断的表忠心，并且不住地点头。而且敏锐的袁世凯还发现张作霖在不断偷瞄自己古玩架上的一块金表，那个金表价值不菲，正面镶嵌一圈珍珠，背面烧发廊西洋女人，做工很精致。之后袁世凯突然冷不丁地问张作霖，张师长，关外如此之乱，我是否需要给你增点兵，扩大你的住房面积啊？张作霖知道袁世凯在试探自己，于是赶紧回答，这些属下都不要，我倒觉得您的金表不错，能给属下看看吗？结果袁世凯哈哈大笑，这表就送给你了，拿去看个够吧。于是张作霖千恩万谢，拿着金表退下了。回到自己的公寓，仆人向他报告，袁世凯派人又送来了其他宝物，都是张作霖所喜欢的。张作霖目瞪口呆，实在没想到袁世凯办事如此周密，看人如此之准，自己的粗俗表演能骗过这样的枭雄，实在太侥幸了。张作霖离开北京后，袁克定问袁世凯对他怎么看，袁世凯却说，这个真是个土包子，连金表都没见过。于是袁世凯将张作霖放回了东北。相反，和张作霖同时进京锋芒毕露的蔡锷却被扣了下来。后来张作霖在东北拓展自己的实力，最终从一介师长成为了东北王。袁世凯称帝后遭到全国人民的反对，张作霖看准时机立即背叛了袁世凯。
袁世凯在含恨而死时候，是否会后悔自己当年看错了人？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